我前段时间被一个视频种草了富平柿子饼，那柿子饼金黄金黄的，掰开还有点流心的状态，看着可给我馋坏了。所以我买了400斤富平柿子，我寻思我也在家做点，但是这玩意在家做很麻烦，因为没有什么太趁手的工具。这1500多个柿子，我们愣是一个一个拿挠子削的皮。而且这柿子饼在晾的时候，对温度和湿度都有很严格的要求。但是11月份的哈尔滨晚上已经零下了，就是它极有可能还没等晾成柿子饼呢，就先奔冻柿子去了。所以我们就白天拿在外面晾，晚上再搬回来开窗通风。就这么折腾了3天之后，柿子还真是一个都没动，但我们算是彻底凉透了。后来我寻思这天只会越来越冷，也不能一直这么折腾啊，所以我决定给这些柿子在家盖个小房子。有了这房子之后，我们的工作就轻松了很多，下雨下雪往屋里搬一次就行，其他时候我们就负责开门关门干好打更的活就行了。后来大冷的时候，我还上了点供暖设备，3000瓦一个的暖风机，我同时开了3个。外面零下20多度的时候，这屋里也依然保持恒温10度。就富平柿子饼可能是靠天养的，但我这纯是爱的供养，那真是一顿操作猛如虎，完那月电费2500。这柿子晾到缩水2/3的时候，再等几天就可以挑软柿子捏了。然后这几天没啥事儿，我就整了点寻味吃的螺蛳粉肥牛火锅，1块钱就到手这一大箱。这一份里有2大块猪蹄儿，4只鸭掌，还有满满一锅肥牛和配菜，味儿也特别正。他们家的花椒鸡海鲜火锅也是汤浓味鲜，还有这半只鸡拉面也真的有半只鸡在里边。现在拼多多有1万个试吃名额，每个名额9盒3个口味，链接我放评论区置顶了，链接在就是还有名额可以抢，你们快去看看吧。然后也就是在这几天里，我发现试棚里陆续多了好多这样空声，问谁都说不知道，于是我干脆上了50把锁，每人分了10把钥匙。我算是品出来了，对于互相不信任来说，唯一的解决办法就是互相制约。然后这柿饼捏完之后就已经非常非常好吃了，皮儿有嚼劲，馅儿还有水分，这就是特别好吃的鲜食柿饼。但是据说捂出霜之后会更好吃，所以我们就一层皮儿一层饼拿着接着捂霜了。大概是捂了40多天，柿饼外面真的就结出一层很厚的白霜。我之前一直以为是裹的糖粉呢，没想到真的是自然结出来的。这柿饼因为捂霜的时候不是特别干，所以它现在依然是一个流心的状态，而且冷冻之后会更好吃，就跟吃冰激凌似的，感觉特别爽。但是因为没熏硫磺，只有少量的柿子饼是橙色的，大部分的还是有点发黑。不过真的每一个都是齁甜齁甜的。但我发现这玩意儿真不能多吃。那天下午我大概吃了10来个柿饼，结果一直到晚上打包的时候，我的嗓子还有点说不出话来呢。哎呦，我这一大锅谁能顶住啊？我其实除了枸杞还有一个地中地，他是我爸的妈的弟弟的儿子的媳妇家孩子。他说好长时间没擦大哥了，今天来看看我俩，扛了2箱焙火燃茶上来，说串门不能空手。哎呀，上我家拿茶叶的不少，带茶水的真是头一个。我昨天问他想吃点啥，他想到早晨3点多告诉我锅包肉、鱼香肉丝、麻婆豆腐和鸡公煲。我说哥们就这么几个快餐店的菜，那至于想到天亮吗？他说哥呀，我不到这个点我听不到自己内心的声音。他内心的声音其实就是盖饭，但他哈喇子尽头应该就是我这锅大骨棒。我一个没看住，他把我准备炒回锅肉的五花肉全扔里了。我现在觉得这点葱绿的恰到好处。完了，我问他是否小酌，他说还是喝茶吧，20来岁该养生了。这焙火燃茶是无糖的，用的还是大红袍，特别纯粹的茶香，他爸都挺愿意喝，配着一桌子香的辣的，正好解解腻。然后他跟我说你家肯定有猪油，能不能给我来一碗猪油拌饭？真的，我怀疑他这300斤体重里起码有200斤是心眼子。来吧，吃香香了，猪饭、鱼肉、锅包、五谷蒜、五花前刃、茄末、婆夫、黄鸡、牛滑，还有他要啄一下的燃茶，还得说胖子会吃，这白肉蘸点蒜泥，当时给我香迷糊了。我又来了一碗麻婆豆腐盖猪油拌饭，这香味活该得想到天亮。完这小一口大骨头，一口燃茶呀，因为这每瓶有11克膳食纤维，他喝完了能刮过肚子里。你瞅他吃这么香，我说你说句实话吧，是不是家里有啥状况供不起你了？他说哥呀，我妈在家只给我吃水煮菜，我唯一能吃点有滋味的是健胃消食片。我爸跟我妈在家吵吵了，他俩一个想出去吃，一个想在家吃。然后在僵持阶段，他俩几乎是一起说的，让你儿子回来做呗。你说这人退休了能闲成这样啊？2口打仗6韩玩。我回来一看，羊蝎都换好了，我也没整明白这是什么套路啊，整不明白就不整了。这俩人啊，就属于在水塘里挖藕，那心眼太多了。这肘子，我说咱今天烤一次试试呗。我妈说我帮你扎眼吧，还解恨了。我说妈，你别这样，我一贯劝分不劝和呀。
这个酱汤羊蝎子是一个老师傅给的方，他说他们饭店靠这方子火了20年，完他带着方子出来单干来了，第2年就倒闭了。这条鱼眼肚瞪那么老大，我也不知道因为啥，下的粉条给它一起捞了，这个菜就叫德芙妮炖大眼儿。这灶这么站着，啥时候能吃上饭呢？好在家里有一个真米析出机，设置好时间和温度，新手小白也能煎出专业级味道。你想要几分熟就能几分熟，而且还能炒菜，轻盐少油，告别猛火爆炒，让你的饮食更健康。我妈说头2天炖只鸡才25分钟，我说妈，我这蝎子捞了快2小时了，你早他妈寻啥了？我妈告诉我父债子偿。来吧，吃香香了，得烤肘、北水肚、虾炒白肉、酱蝎、肉芽、飞牛、磨茄、闹大眼。我怕他俩吵吵，我吃饭给我姑都找来了，然后又把我弟贡献出来了。这娘俩舍命陪我妈喝呀。后来互相搀扶着回的家。他俩真办事啊，啥也别说了，我以后对我姑父好点。哎呦我这火锅有点东西啊！我爸我妈绝对是旷世奇才。说下雨天凉了要吃点火锅，我说吃呗，不正好还有一箱火锅养生水吗？他俩要正经吃一下子，给那石桌啥都拆了，完了给我大铁锅点上了。我服了，我见过拉饥荒吃饭的，我他妈没见过拆家吃饭的，我都怕等会儿那柴火烧没了，他俩给房子劈了点的。来吧，吃香香了，一顿标准的东北家庭火锅，满桌子全是盆，最小的是饭碗。开锅了，我弟回屋求地谢去了，他跟我二哥说那3你往前打打，那啥便宜啥贵分不清吗？平时吃锅子5个人得他妈吃出8锅底儿，我说今天统一一下子吧，今天咱就吃这个痛风锅底儿。我姑说这个好，这个汤鲜了，我先涮一根大果子，这给我气的。我爸说他从小就这样，大果子土豆子，等会儿还得来碗面条子。我弟今天可是开荤了，闷头吃肉，一句话不说，我看着都腻。我说快来瓶好望水吧，这个新出的柠檬水挺好喝，甘甜爽口，跟鲜榨果汁似的，还加了佛手柑，整挺健康。这玩意儿他妈挺养生啊！养生？那你别喝了，你给我倒一杯啊！这火锅还得是大锅涮着爽，这边刚捞出一盆，那边就会往里再下一盆。这锅里只要一直有东西，心里就踏实。你看看这东北人的快乐是多么的单纯。后来晴天了，我就看着这口大锅子，看着个小逆光和这一股仙气儿，我只有一个想法，就是我没白活呀。我姑说，那你进屋给我擀点面条呗，我也不想白活。这涮锅子最后来一碗火锅面，谁吃谁得劲儿。但我们最后吃着就闻一股糊巴味儿，我寻思锅也没干呢，啥玩意儿糊了？我他妈低头一看，我裤子烧坏了，妈这饭吃的。完了，拍视频让家里人刷着了。这他妈前2天端午掏我老窝来了，我怎么感觉跟上班似的呢？就是你会的越多越倒霉。你就说扒蒜这事儿，不应该是聚会里啥也不会干的人干的吗？到最后我扒了半个多小时。哎，住他妈7年了，双向水槽头一次用上，然后我开始了漫长的刷虾环节。你说哪个你不得挨个收拾？万一吃我嘴里呢？刷虾、去头、去线、开背，这点虾我收拾他妈3个多小时。你瞅着一层油花，这个肉片等会儿炸完了啊，你搁嘴里咯吱一咬，滋滋冒油。哎呀！哎呀，我操！我可他妈不愿意整这玩意儿了。收拾完了先炸，炸完了还得炖，扒的磨磨唧唧的，还没人收拾桌子。谁说上我家想吃点小龙虾，我都想给那门牙刨掉了。这个猪蹄也进入最后步骤了，我就喝多来的，非说切豆角丝儿，这丝儿切的刚我搁那蒜蓉的出锅了啊！再来一锅13香的。咱说一个家用厨师必须要做好时间管理，你的菜可以做得慢，但必须一起好，要不然你上桌之后吃的全他妈剩饭。介绍一下今天的菜品啊：13龙、锅肉、烤蹄儿、豆丝儿、蒜香龙啊，反正就这么几个菜，随便家里吃一口，我们就开吃了。你赶紧订外卖吧，你还寻思啥呢？我的妈呀，这谁能顶住啊？这玩意儿谁看谁不迷糊呀？家里来姐了，非要吃小龙虾，那玩意儿也不好收拾呀，还老夹手。但我说为了你们没事儿，我喊我弟来收拾。我弟听说门口有4双女鞋，还拎个榴莲上来，我烤了一半，冻起来一半，这样冻的那半就是我准备的了。他们净整的没用的，说不吃米饭怕胖，完他妈让我做个芝士蛋糕，然后我研制出一个新节目——大盘鸡焖卷子，是不是从来没吃过？我也没想到西北和东北在我身上合为一北了。咱说什么是中华民族传统美德呀？就是他妈得好琢磨。他们还点了几个菜：口蘑汤、锅包肉、黄豆焖猪蹄儿，这几个菜都是来我家桌必点的。完了还点了个素黄菜，我说行，原来上班的时候也做过。但我说烤鱼是不是过分了？真他妈拿我们家当饭店呢？
有个姐妹想嗦粉，我给她安排了一大碗李子柒螺蛳粉。这粉有点东西，米粉 Q 弹，汤底醇厚，味道鲜香。这一碗谁看谁不想嗦上一口？你看我弟嗦的多香，我就说他从来不吃那老爷们吃的东西吧。来吧，吃香香了，螺粉、13龙、蒜虾、大鸡卷、黄蹄儿、鱼。锅肉、蔬菜、口汤、烤莲、汁糕。我弟说咱6个人，你少给人拿一套餐具啊！我说那什么兄弟，你误会了，没想留你在这吃饭。开工，行，走吧，开工，走吧，再说。你弟不来这吃饭呢？他那啥，他家里有事儿，咱先吃吧。我弟家拍照还他妈漏了，就是他们一边在上面抽烟，一边在后面给我冒烟，所以今天我哥俩只能吃素了。知道他为啥削皮削的这么认真吗？因为我弟对维 C 和果皮过敏，我曾经用他的嘴测出不少单位卖的那饮料都忘放果肉了。这个茄子好像是我的脑子，水分太大。嘿嘿，得亏肥肉放的多。他后来扒一扒就给自己扒鸡巴了。他说：“哥不用去皮了，我病好了。”真他妈有病！这个番茄炒蛋呢，你加点小辣椒。这是我有一次吃盒饭学的。你上一口酸甜，下一口辣蒿，吃完之后你刺刺挠挠。这个大肉粒也是我的一绝。那多少人来我家吃完这个卤子，回家就血稠了。但他倒是很快乐，让我弟找个能过凉的东西，我脑瓜仁疼。今天的菜一般呢，茄肉、肉蛋，但是。Q7 就这点玩意儿，我们爷俩中午简单吃一口。这面条涂了这么香，我不行，我晚上得来个粥。和400人一起去露营是一种什么样的体验呢？事情是这样的，我最近做了一个以物换物的露营活动，我们打算做300斤酸梅汤和600斤周黑鸭去和大家交换食物。不过计划的挺好的，做的时候却遇到特别多的意外。先是因为下大雨，导致酸梅汤的原料送不到了，我们后来跑了半个哈尔滨的中药店才把这些东西都买齐。然后准备熬汤和洗鸭货的时候，家里又停水了，无奈之下，我们只能搬着这700、800斤东西去我妈家求救。结果刚收拾了2个小时，这边又停水了。我当时看着那水龙头，我都快哭了。我寻这也不是本命年呢，怎么能他妈这么背呢？所以后来那几天为了抢时间，我们基本就没怎么睡过。但是要命的是，这2样东西做起来它就急不得，因为酸梅汤是用砂锅熬的，只要但凡大点火，那就得漏得跟花洒似的。然后压货也不能急，因为每种压货的时间和火候都不一样，就只能一锅一锅干。我们前后一共卤了50多锅，为了入味卤完又泡了一宿。不过过程虽然折腾，但东西做完了还是挺好吃的。这酸梅汤合成本9.5块一瓶，喝起来味道特别纯正，鸭货卤的也特别入味，味道真的很像周黑鸭，但就是做的太慢了。后来打包的时候已经是我们出发前的最后6小时了，就看着那倒计时都要给我急死了，急得我只想上厕所，但是这一滴都尿不出来。真的，我上一次出现这种生理反应的时候，是我高考那年以为自己答不完卷了。然后早上4点多天刚亮的时候，我们就准备出发了。带这么多东西出门，多亏了这家庭6座豪华 SUV 理想L8了，超大后备箱特别能装，而且还有大床模式，玩累了可以直接躺着用3屏联播看视频，这也太爽了。露营模式还能对外放电，这绝对是家庭首选了。欢迎狗送乘坐副驾，希望驴们露营玩得愉快。到这之后，我们把天幕支上了，就开始等着大家来了。我们这个活动的规则很简单，就是哪怕只带一块口香糖来，也可以换走一份我们做的吃的。其实这个活动有且只有一个参与门槛，就是玩的高兴。不过来的朋友们真的都特别热情，有带狗的，有骑马的，有带200个烧饼的，还有带300杯奶茶的。好多朋友还带了自己做的吃的，都特别精致。就这么一比，我们几个好像就是个废物。然后还换回来好多有趣的东西，从英国来的 CD， 从沈阳来的鸡架，从旁边河里现打的鱼，还有这过2天就要结婚的喜糖。而且大家玩的也特别高兴，分别组成了流水的麻将局、狼人杀局，还有永不散场的酒局。还有好多从头到尾一直热心帮忙的朋友们，真的特别感谢。所以陆续我们就把交换局做成分享局了，把所有吃的都给大家分了。后来我看情绪到了，我觉得是时候邀请大家喊出那句夯实的口号了。